台湾文化广播电台，咱这节目是电脑543。来，今仔日咱要讲有关这个音效的问题音效，不管是手机还是电脑这个声音的部分应该是最吸引人声音嘛是多媒体内底一款若是讲带迄个电脑也好，带手机也好，你若无这个声音无这个声音的这个部分不管是电脑还是手机啦那你就失声不少最主要咱电脑找资料毋是敢若是一寡文字的物件啦嘛有一寡像这声音啦影像啦图片这物件，手机嘛同款所以讲这个声音的部分甲这个影像方面影音的部分这对咱的使用者来讲是要求是基本的要求即嘛不管你是搭一间厂商啦他们要表现出他的产品优异性拢是往这方面内底去着手当然啦速度嘛足重要的但是不管怎样你速度重要，你嘛是要追求到这种传真不管你是影像声音的传真的这个伊的传真度有较悬好，来先来讲这个电脑的部分来讲电脑的部分，这个声音那咱使用电脑的使用者，我想你应该不陌生，尤其是早期阮DOS时代有咧算电脑的人，你就知影以前的电脑这个声音毋是讲在咱这只电脑内底都一定有这个声音的输出的装置呢上早期的那个电脑那个主机板顶头连声音嘛无呢即卖电脑的主机板即卖已经做到3合1的板子什么叫3合1呢？就是把影像就是萤幕啦萤幕的界面加这个声音还有这个网络嘛是到尾才普遍上早期利用电脑嘛真少人利用网络啦，拢是家己这只安尼带这只电脑顶头咧使用所以讲这三个物件是咱电脑内底有三个足基本的物件啦来即嘛逐只电脑绝对有这三项物件伫诶早期的电脑这三项物件这三项界面就不是在主机板上面除了最早期的话，还有可能就是显示的界面会在里头网络的界面没有网络的界面卡没有，声音的界面卡嘛无迄阵敢若一个至少你要用看会到嘛所以有这个显示器的这个界面早期迄阵咱拢用啥呢？用 Chrome 迄个咱叫做单色单色为是就是白色的啦有的就是咧叫做橘黄色就是绿色啦早期的迄可能拢真侪人拢毋捌看过迄个物件若对电脑较早期使用者拢知影有迄物件到尾就一直进步变彩色的叫做 EGA EGA到尾变 VGA 这中间进步嘛是足紧的啦有这物件以后咱的需求电脑顶头在电脑顶头的需求这界面就愈来愈多所以迄阵就渐渐啦都有啥呢？有这个显示的界面卡即马咱讲遐的界面卡叫啥？叫做独立显示卡你若买电脑，你若买较高阶一点嘛
内底拢有一个叫做独立显示卡，笔电嘛是同款啦。这界面卡一个一个译出来，包括这声音的部分。早期的时阵这电脑顶头的声音的部分是无这个声音的部分你家己爱去插一个音效卡讲到音效卡早期有使用电脑你就知影音效卡迄阵大家拢会去买一个那讲买效果较好会去买一个叫做 Sound Blaster 叫做声霸卡上简单的上阳春的就一个一般的这个音效卡这个音效卡迄阵咱知影电脑顶头你的音效的物件要甲咱内底一寡电子档案要做这个声音的取出的时候也要经过一个解码的程序嘛这迄阵拢算足新的物件啦所以讲上早期的时阵咱这个声音的部分在电脑的顶头咱这个有关于解码甲这个编码这规格嘛是爱制定出来迄阵要制定这的物件的时阵基本上咱就有一个咱算电脑的一个在制造商的一个组织他们就去制定一个标准的规格这个规格就是讲用于哪里呢？用于这个电脑的这个音效的输出这个甲迄个咱较等下要讲的这个解码器佫无甲同款像即摆咱有讲足侪有 MP3 啦OGG 啦佫有啥物 MP2 啦足侪啦像这个佫有迄个 DAT 啦反正这格式跟影音档案的格式同款拢有足侪款他们有不同的编码方式不同的解码方式咱要讲的上早期的时阵电脑有这个声音这个需求开始就有这个界面出来这个界面就要你透过这个界面问电脑能够发出声音出来这个当然这个声音就是讲咱会透过电脑顶头一寡软体它要表现出来当然现在是不止软体现在透过网络上面有一些所谓的声音的串流部分这些东西要让它能够表现出来就需要这一些音效的显示音效的这个输出的装置这个今嘛是拢叫做3合1版把主机绑顶头包括网络音效显示全部做在主机板上面不需要插任何卡片这种一般的这种文书机都一定具备有这些功能讲早期无的时阵迄阵就有很大的空间你电脑的声音要使用哪一种音效卡那牵涉到你这个音效的表现出了这个是就无同款的迄阵的音效卡来讲只要是外接的这一些装置在电脑主机上有一些外接的装置不管你用任何形态你要表现出这一些东西出来的时候这物件它的需求每个人的需求不一样有的人需求非常的高有的人只要有声音就好就这来讲声音影像同款呢为要足高的解析度要足紧的就即马囡仔你耍这个 game 的时阵线上游戏不管你是不一定线上的伊的要求这个显示的速度好啦讲凝真度上面拢要要求足好的时阵迄差异足大的音效卡也不例外
所以上俗的音效卡，迄阵一块有几百箍仔都有啊，嘛有一块几万箍的嘛有呢，像迄个，即马已经这物件应该大家拢改行啊啦，因为这物件拢操去做多媒体啊，大部分这像咱拄仔讲迄个 Sunburst， 迄毋是讲足高级的物件迄是算一般的 PC 内底有算较悬淡薄仔啦，我正搁较悬的真多啊，像那早期咱一个录音室啦啊像咱的电台啦若有用到这迄个咱问迄个这个所谓的 DJ 这个数位化的过程咱拢经历真多这产品其中有一个叫做 Turtle Beach 乌龟海岸这若早期若有哩算多媒体你就知影这个算 top 的算较顶级的一个音效的一个音效卡啦当然还有足多包括啥呢你不管有偌好的这个硬体在后壁做资源你嘛要有足好的软体在后壁甲资源依照它都表现出来那时候玩软体是琳琅满目甲即马同款啦即马愈做这软体愈来愈赞而且这软体其实有够凶呢甚至有的拢还佫用这个所谓的咱叫做迄个叫做啥共享版的共享freeware 一个免费的软体当然它的功能跟你的要买的一些那个完整功能的版当然是有一些差异啦，因为咱即马我觉得观念咱软体太多到底哪一个软体好用歹用你要买物件你要用试驾一下对无你若去迄个超市上面拢定定嘛看到有试驾的好食才买甲买嘛软体嘛同款好用才要甲买所以讲嘛试用试用一礼拜也好啦还讲试用几遍啦有的较大方的讲互你试用一个月免钱的有的国家大方讲你永久甲试用但是你要甲用的时阵有一个叫做标准版的甲试用版有差异试用版你一直用没关系用到你喜欢为止这个标准版你就要开钱甲买当然这是一寡策略啦包括诚侪软体拢安尼这咱以前也有讲过啦包括一寡迄个所谓的文书软体遐基本上你若伫学校的时阵伊规气学生版的俗袂讲的俗甚至你又无感觉讲你有去纳着这钱因为都学会内底甲你附加上去的但是你只要你一毕业你发现这些东西怎么都要钱没错你若做商业用途拢会钱就讲了较远啦这音效的物件嘛同款呢音效的物件诚侪这个做音效的这软体啦嘛是同款啦呢而且卖的还不便宜呢真正的它可以很多都还是可以做一些免费的试用也试用期好紧我讲转来今仔咱要讲的这个音效早期咱就还佫用这个音效卡这个有音效卡的时阵就开始要有制定一寡规格所以讲有几间啦这几间迄个电脑的厂商较有代表性的几间啦像 Intel Creative这个就是咱都讲迄个迄个叫做森巴卡啦 Creative这个也 laboratory 就是也实验室个Analog Device 个 NS个Yamaha 日本人伊嘛参与迄阵大家都去制定一个叫做这个咱带迄个资讯产品顶头一个规范就跟他美国迄个 IEEE I 3个 E那个组织一样它是规定
这个界面吼，一寡迄个资讯产品的界面，伊这就该规定吼，这个咱电脑顶头是声音的界面的一些规格所以说他们定出来这个叫做什么叫做 AC97 那讲到这个名词，可能真侪人会感觉讲会捌听过谁会听过呢？因为你的电脑，你若是有家己做电脑啦还是讲你用电脑你设定音效的时阵，你就会看到这个物件AC97啥物件呢？就是 audio decode 就是伊的伊的一个解码编码伊的一个规格也就是所谓的 audio这个decoder 加迄个encoder 这个伊的一个规格就对啦一个制式的规格啦这个有这个出来以后，咱甲简称叫 AC97，就是早期的时阵，咱的所有的电脑的内底这个音效的规范随着这个电脑一直发展对这个声音的要求都无同款啦咱 AC97 的规格电脑你看到后边基本上有三个空伫有关于声音的部分有三个空，一空叫做啥呢？叫做麦克风输入一空叫做声音输出，没有一接要喇叭的就对一个就是叫做线路输入啦就是 line in line in 啥意思呢？甲麦克风输入mic in 两个是同款的物件，但是伊无同款的所在是一个要去接麦克风一个要去接音源譬如讲咱若要接一个麦克风，咱就接插麦克mic jack 迄个麦克风输入若要想讲要问外口的声音，要甲送入来电脑来处理真侪人会晓安尼做嘛要问以前的录音带一寡这个外口的声音要甲送入来电脑，送入来电脑毋是无代志要送入来电脑互电脑听呢，毋是是要送入来电脑互伊数位处理，所谓的数位化就对啦。譬如讲你本来录音带，迄录音带会用久的时阵咧齿粉会落去所以讲伊的声会愈来愈歹，更久反正迄个大叫断去断去当然用个接但是安尼来讲会愈来愈歹你若是甲数位化的时阵你就停顿在那里你那时候的品质就是那时候品质，因为数位化以后的东西不会再失真这就是迄个line in的用途啦这是早期咱讲的 AC97 有这三个 jack， 三个这个 socket 就是三个迄个声音的输入的插头插座若讲这三个，咱来讲颜色，大家就拢有知影这个物件。电脑后壁有三个圆孔 3.5 mm 就是 0.35 公分的那种耳机插座甲咱耳机插头大家拢知影嘛拢看过迄个物件这个有三空伫一个粉红色的迄个就是麦克，就是麦克风的输入一个绿色的迄个就是声音的输出，要去接要喇叭的就对一个是蓝色的蓝色迄个要你声音要去送入来电脑互电脑处理有这三个空再加这个绿色的迄个大概要稍微说明一下。一般那一个绿色的输出是可以直接插喇叭，
它比较小型的电脑专用的那种小喇叭那种喇叭你可以直接驱动喇叭，但是声音很小，因为它的输出太小了。你可以听耳机没问题啦但是要接到喇叭，除非那种小喇叭啦不用电的那种小喇叭，可以听得到声音，但是声音实在太小。通常那个出来的声音它的这个音量都较低也输出的电频也就是 level 很低，通常都需要一个小型的电脑的扩音器扩音器你才有法度听到较大声的声你若讲扩音器你甲买较好的买迄个有迄个功率较悬的还伊有音质控制，会用咧调高音低音甚至会用咧 SEA 这个接了以后你的电脑迄条线你若甲接去恁兜的音响器嘛是频频变变嘛足好听的呢这就是早期咱看到的这电脑伊的声音都已经用咧做到安尼遮好但是电脑进步太紧了这个咱即马讲的这个音效已经不符合一般人的需求了你看稍微要求高一点的人这种声音对他来讲不怎么样了为什么呢渐渐的有一些像这个DVD 啦这个 Blu-ray 蓝光啦真多这物件出来这物件出来时呢伊的声音不是一般我们所谓双声道这 AC97 能够表现出来的它的输出就必须要有什么呢？多声道多声道有多少呢？这就立马还有3个声道左右另外一个中间声道安尼还个无够左右我嘛有头前后壁嘛，就敢若咱人坐一个空间中你听到的声音，你耳朵听到的声音，你可以分辨左边右边，也可以分辨前后这样就几个声道，4个声道了敢若以前咱咧算音响的时阵有迄个4声道这个音响同款，但是4声道好再多一个，因为我们要表现出它低音低音如果说你每个声道上每个位置上面都有一个低音的话安尼就复杂啦没迄个必要，通常低音我们就弄一个低音喇叭，然后4个角落4个声道这样叫做多少4+1这种的话你 AC97 就没办法办到了啦，因为 AC97 它出来的时候只有左声道右声道如果说硬说你要把它做成4声道，也就是以前咱声音没有所谓的模拟4声道的那种效果包括有些 Matrix 叫做Matrix 应该是叫做阵列式的4声道了有一种叫 Discrete 就是叫做独立4声道这样讲4声道了真的4个音源不一样你如果说听到那种这种效果的话，你可以感觉说声音如果说有一匹马在跑的话，你可以听到它马是绕着你的周围在跑那AC97 没有这种功能它只有双声道。到了我们有这种需求的时候，多声道需求的时候，不只是前后左右了前后左右了还有声音不只是前后左右还有高还有低因为这360度那有一些是不一定是我们可以平常在
这种电影院啊，或者一些剧场可以听得到，但是现在还是有，现在很多电影院像有那种所谓的那个3D 的这种电影院，那种电影院的话跟一般不一样啊，像大部分在游乐场里头有像迪士尼里头有，我们台湾哪里有？好像没有听说过了不过在国外很多像尤其像迪士尼乐园这一类的那种它就有这一种设备你真的身临其境这物件讲起来足奢侈的呢，这设备你讲起来咱台湾你可能也很难找到有个地方可以让你有享受这一种效果，但是就有地方可以让你享受，电脑就本身就可以产生出这些效果出来了。只要你把你的音响器材接好电脑就可以然后就不是以前的 AC97， 就是我们现在要说更新的叫 HD HD 的音效，然后它的输出就不是我们刚说的三个电脑后面只有三个这个 earphone 这个 3.5 mm 这个插座有6个6个3个一样是那3种颜色啦叫做粉红绿色蓝色，另外3个是黑的里面那区分呢当然它每一个它还有分前后声道像这种还有低重音像这种表现出来的，你大概麦克风也跑不掉嘛，但是它真正能表现出来的，也就是只有就是我们刚说 AC 这种 HD 的最基本的一个输出，然后这些输出，平常如果你没给它这种这种所谓的环场音效的话，它还是维持像 AC97 这样子左声道右声道前后声道不分的啦就是前后是一致的像这你要真正听到这些效果的话大概只有一个办法你去买一套比较好的这种家庭剧院不一定是电脑用的啦可能你也可以用买那种真正家里的家庭剧院，它也有这种接头，都可以接到电脑来这是一个比较新的一种做法你就可以用电脑来聆听很棒的音效至于这个 HD 跟 AC97 这些东西透过你的电脑直接经过 DAC 所谓的digital 跟这个 analog 的那叫做类比的一个 converter 的一个转换的方式来让你听到声音，但是还有更好的更好的方式包括后来像我们电脑后面的输出以前都是用 earphone 输出，用耳机插座输出每个不同声道的音效但是现在比较新的电脑有一个输出叫做啥？叫做光纤就是跟咱上网用的那个光纤感官艺术一条音源线出来，它是一条光纤足幼的啦，足幼的较定，不是像一般的电线软软这条线用接给任何音响器材，只要你音响器材上面有光纤的输入，都可以接上去通常这个是 output 输出，若是要搁较好，现在根本就这些线都免了啦，全部是数位输出，就是现在 HDMI咱这个 HDMI 咱若是讲电脑，咱用 HDMI 的线甲接去咱的电视的
咱厝的电视的还是讲 monitor 你跟他接迄条 HDMI 的线过去，声音、影像通通过去你要举声道那个就是后面那边的处理的能力，所以讲即下愈来愈简单啦你免想讲我这到底免怎接配，你接对这种家庭剧院有 HDMI 的 input 只要把它接好喇叭该接的接一接，你就可以享受到真正的这一种环场音效。好，咱小休困一下，较等下再继续。大家好，我是大牛罗斯峰，恁即马所收听的是绿色和平广播电台 FM 97.3。升龙小馆客家料理过来了，有咱孙溪卤猪脚，还有咱日式照烧猪肉，冇好食的古早味三杯鸡，还有配上一路饭的客家小炒，嘛有香凉锅、甜卵排，安尼总共4项菜一个汤，5包，原价1750。犹太爱台湾的听众，买一包搁送一包，总共10包。大犹太敢若卖1500块，搁送咱开胃菜有2包的菜脯，总共12包。大犹太敢若卖咱1500块，12包敢若卖1500块29730409，29730409，货到付款，感谢。全民节水到点来，轻松节水3步骤。第一步，优先采用省水标章器材，养成良好的用水习惯，使用省水器材轻松省水。第二步，定期检查用水设备，确认用水设备不滴水，资源不浪费。第三步，水资源再利用，动手做回收，减少自来水用量。节约用水不分你我，让行动不只是口号。以上广告由经济部水利署提供。大家好，我是曾婉婷。在资源匮乏的花莲地区，目前有1000多位植物人及重度失能者。为了疏解这些家庭的困境，创世基金会正筹建花莲分院，邀请您支持筹建计划，让我们一起把爱找回来。爱心专线0289664306，0289664306。阿丁啊，麻烦替我调一个，登记订咱公司12客户的行动电话，我要送予合作的行销公司。经理，这个自然人客户资料，敢若会当用伫个订客约相关的目的，凊彩外流可能会违反个人资料保护法，唔乃受到行政处罚，嘛有民事赔偿责任，甚至咱嘛有刑事责任哦。客户个资爱保护，凊彩利用好降人。以上广告由法务部提供。阿嬷，你牛血糖未？乖孙呢，阿嬷即马使用福尔语音型血糖机，较袂痛，简单使用，可会讲台语报血糖，互阿嬷知，拢免惊看无呢。你的血糖是94，就像乖孙在关心阿嬷，当然嘛会记牛血糖。福尔语音型血糖机独步市场，国台语量测指导与播报，100%台湾制造，品质保障，是定时量测血糖的好帮手。福尔产品咨询专线29730409，29730409，上适合你的血糖机，绿色和平关心你。阮拢是伫这在等待，伴你轻松过日子，想你91.3 FM。咱这是绿色和平台湾文化广播电台。咱这节目是电脑543，来，今仔咱伫讲这有关电脑方面这个音效的部分讲到电脑的音效手机的音效嘛同款但是手机的音效甲电脑的音效个完全无同款啦完全无同款。本身在手机的顶头以这个音效的部分几乎全部是咱叫做数位化这个类比的部分类比的部分就是只有在人机界面之间使用，就是讲咱要听到的时阵，迄个耳机是类比的啦它也是送出一个
声音的讯号，这个讯号是有振幅，就是大碎声还有它的频率它就是声音高与低音色由这样子去构成在手机顶头的处理这个所有的这些物件，通通是已经数位化了啦包括你从你的声音从麦克风进去到开始要处理通通数位化的东西，而且全部数位化处理。安怎讲呢？你有发现这样代志无？一般的音响咱若戴耳机，我们戴耳机在听音乐的时候我们耳机拔掉比如说是一部收音机卡式收音机也好，上面收音机也好，窗楼音响，咱你的耳机，有人现在戴耳机在听，耳机插上去的时候，从耳机声音就出来了耳机一拔掉，它立刻两个喇叭声音又出来了它的结构很简单，它就是那个耳机的插座本身就是有开关有开关这个开关当你耳机这个插头插上去，它就开关就已经就把它断开，让里头喇叭声音不会发出声音来，声音往外面送到你的耳机拔掉的时候就是相反，开关就闭合就由里头发出声音。这种纯开关式的这一种控制这个在一般音响都这样，但是在在手机上就不一样。手机上你的耳机插头一拔掉你的手机上面不会有声音出来啦，因为它不是用那种开关在控制你的声音的输入输出，它全部数位化了啦全部数位化在处理啦，它会侦测你有没有输出东西来没有的话，它自动会去转换第一个先把你的播放器停掉再说，不能继续播放你听到这里，你不能因为你拔掉以后，然后它继续播放它的没有声音时间1分1秒过去，你都没听到没同款。人也写给是呢它是去侦测你有没有东西输出，没有的话它就把你停掉所有全部用电子控制，没有在所谓的那些开关在控制这是最大不同当然它后面就是所有的包括什么音量有没有音量控制音质控制什么东西通通全部是用这种电子式的控制，也就是所谓的数位化的控制跟一般音响不一样，像一般音响咱有一个音量的大小声的旋钮要互你准那是所谓类比式的无断没有断就对了，从那个一般的从7点钟位置可以让你调到5点钟位置就转一圈不到一圈大概下面这边没有这是一般的所谓的类比式的控制若是讲带手机也好，带电脑也好没这个物件啦，全部数位式，全部是用咱所谓的分段比如说音量把你分成32段你的电视嘛同款，你的电视现在你控制音量嘛是大声小声两个按钮它每按一下，或者你持续按，它每次跳一格嘛通常有的从0到64嘛0到32都有不一定这些都是全部没有经过这种所谓的类比控制这样物件它背后也就是说，它在控制这些音量或者音质的时候，它是利用这个那个数位控制的方式来处理手机顶头的这个有关于声音的部分
它就跟电脑完全不一样了。当然电脑咱们那个讲啦伊这个输出的部分最后端嘛是这个类比的物件但是在电脑内底伊嘛是数位式的控制无同款的就是讲它在最终的界面上也完全摆脱掉了传统的那种控制方式这有什么好处呢？当然啦你越数位化的东西它的体积啦，包括它控制的方式会越来越简单，而且自动的东西越来越多这是对咱要求声音的品质也好一寡咱要听物件的方便性也好拢加足好的有关这个手机甲这个电脑顶头这个音效拢差不多是一样啦都是最终就是走到全部数位化今晚要来讲的一个物件这嘛是同款经过了很漫长的这种演进它在整个这种3C 产品上面，有关于这种多媒体3C 产品上面，它进步的甚至比我们在一般的音响上面还要快。它已经摆脱传统了，啥物件呢？就是车上的这一部多媒体机咱知影咱车顶拢有一个车用音响音响啦音响甲以前咱厝的音响无什么无同款但是伊互感觉的甲厝的音响伊敢若伊的功能伊会较多所有东西集于一身有的还可以播放 CD 迄阵用咧播放 MP3 的时阵，厝的音响还阁无一定有通播放 MP3 汽车音响顶头都有这个物件其实汽车音响顶头这有关于音响啦影像啦即卖汽车音响已经不是音响了啦，是一部多媒体机为什么它有一个萤幕？那萤幕还可以让你看电视、看导航、看影片什么都有这个以前呢已经跟以前所谓的汽车音响已经完全不一样了迄代咱不是叫做汽车音响啦，甲电视同款以前咱讲我去买一只电视袂歹看，即嘛毋是啦，我即嘛去买一只啥呢？智慧型电视爱加一个智慧型本身伊是一只电脑加上一个萤幕汽车音响嘛同款啦伊毋是一个音响尔，它是一个有萤幕的音响也不对它是一个多媒体播放机它有一个萤幕不管大或小总是你们的咱所谓的人机界面就可以透过这个萤幕来控制，而且它的控制方式跟手机也是一样，绝大部分都是用触控的方式咱所谓的叫做 touch screen 触控式萤幕，因为驶车的时阵要存物件无方便嘛直接用触控的方式。所以讲，迄只多媒体机顶头本身伊就是一只电脑，伊本身就敢若咱一个平板电脑嘛有成啦要讲一般的咱一寡正规的这种电脑嘛有成，但是一般在车上这种它跑的作业系统那就不一定不一定是像我们在手机上面跑的 Android 系统。不是，他有自己的作业系统他自己在跑自己的东西，然后它的功能呢不是你的笔电，
不是你的桌机不是你的家里的智慧型电脑智慧型电视那一些功能不一定是这样，而且大部分不会像那种形态。为什么在车上你没有多余的时间去操作这些功能？它在车上最需要的功能就是第一个导航嘛，听听音乐嘛，然后看看电视影片之类的东西嘛，其他东西大概没有而且在车上的音响，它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当你车子在行进中在行进中，它是不容许你去控制那一部多媒体机，包括导航都没办法控制，你按都没有用。这是一种安全的设计通常这些车上的音响已经不能叫音响了车上的多媒体机，通通这些功能，通通在你行进之间，通通是不能控制的。能够控制的大概只剩下音量、大小声了或者转换频道了大概这些可以用，其他功能全部锁起来，因为会妨害到你的行车安全你不专心开车，然后去说我现在要导航，要到哪里，用语音导航，用怎样可不可以呢？照规定是不行的这个车用音响这个车用的这种多媒体机，它的设计也是这样。但是你也感觉讲不影呢我会哪会使嘛看别人你使用，你那赛车嘛搁哪里咯当然你赛车咪干那你一个嘛别人有坐车的人伊嘛要看一个多媒体的物件嘛是会使但是基本上它是设计是不会让你能够做这些操作啦当然你也可以把它解除啦至于怎么解除咱节目不讨论啦大概所有这种车内的多媒体机都可以把它解除掉了这个要自己要负责这个有时候有危险性它这个设计的好处就是让你不会分心如果说你因为你的乘客啦你的朋友在上面，他不在开车开长途了，你不能老是叫他听音乐嘛还可以看点东西至少他要可以操控没关系这是有办法的啦咱即马讲的汽车顶头的这个多媒体机基本上伊嘛是甲咱厝的电视同款，是一架电脑一架电脑，只不过不是你想象中传统的那种印象的那种电脑笔电或者桌机或它跑的东西跑的程式也不尽相同，因为它的需要哪一些功能，它就这些功能就够其他不一定要加上去加上去也没有什么用不加嘴在3C 的产品都是因为它的需要在什么情况之下需要它做怎样的控制怎样的这类功能的设定每一种产品有它不同的功能的诉求嘛这是所有3C 产品都是一样至于今嘛加嘴3C 产品大概我们上面可以看到的功能我们都可以从电脑上面看得到，也就是说电脑大概是所有3C 产品内底天霸王就对啦你要什么功能差不多电脑拢做会到拢做会到，因为伊的这个不管你是什么款的电脑然后它的所有的程式
啊，所有的这些功能哦，都是我们后面可以加上去的。哦，我们给它什么程式，它就跑什么结果出来哦啊，就有什么功能出来哦。所以讲电脑严格讲无所不能哦，严格讲无所不能。那你要用在工业上，用在医疗上面，用在一般我们家里娱乐，什么通通可以哦，还是一样那一部电脑嘞，还是一样那一部电脑，只不过你要赋予不同的程式，它可能才能做出很多事情出来哦。而且嘛，跟电脑比较相近的，就是大概就是平板电脑啦，我们手机大概也是，你给它什么 APP， 它就能够做什么事情哦。加来讲哦，一般咱就咱个讲回来了吼，咱个人的这些3C 产品，我们大概追求的就是一些知识性的东西哦。另外就是有一些我们工作上的需要哦，在行动中间或者在一个固定的一个场所，我们需要的这些功能哦。所以说咱家不管你是用哪一款3C 产品上面我们的需求啦都是透过不同的这些程式来达到我们的要求这是电脑发展到现在不管按怎进步最终就是电脑能够为我们做什么事情呢？就决定于你给它的软体，包括现在正夯的很多，现在有手机已经有 AI 植入在上面了有人工智慧，然后在有人工智慧植入的这一些3C 产品上面，它的功能那更强了它不只是你只有发一些指令就是你用一些问答的方式去跟它互动，它还会很主动的帮你去解析这一些东西，把一些经过它消化过的东西传回给你让你去直接的可以吸收到接着完全不同款啦至于咱拄一开始你讲这有关于电脑甲这个手机上面的音效这物件这慢慢其实也有很大的变革啦包括以前咱所谓的耳机那以个 iPhone 来讲它的 iPhone 的输出以前我们大概跟 Android 手机一样就是传统的这一种 3.5 mm 的这种耳机就是传统的这种耳机才可以听它的声音，但随着一些变化一些这种进步他们有所谓的 Lighten 另外在 Android 手机上面它有这种 USB 界面的耳机了不是以前我们用的这种 3.5 mm 0.35公分这种耳机插座从耳机插座插一般的传统耳机来听，不对，他们现在已经像现在很多用 USB 的耳机那可以听，那 USB 耳机跟电脑的 USB 耳机又不一样这较等下咱有时间再讲若无咱个找一个再找一个时间来讲电脑上面 USB 耳机，那又完全不一样像不管你用什么界面的这耳机手机也好电脑也好，它的耳机的界面已经不是我们传统这一种方式了都有自己独特的方式不管你是Type C 的 USB 的耳机，或者是这个 iPhone 顶头这个 Lighten 这一种耳机都完全不一样
啊，当然它有好处也有缺点哦。啊，好处的话就是它的音质啊，都会比传统的比较好。但是它的缺点就是不容易拿到哦。你若有当时讲咱要听一个物件，你买只耳机还不一定很容易买得到哦。啊，这就是当然各有利弊哦。东西在进步中间，只要到市场一定发展到一定程度的时候，我们才会感觉到很方便。好，今天咱就讲到这，下礼拜再见。